大家好，我是六六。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抖音社群课，全网性价比第2的抖音工具实战课。然后课程的话，总共分为48节课。然后开始它有说一些课程的宣传和课程的介绍，以及我对抖音平台的理解与底层的逻辑。然后抖音数据，火眼金睛，分享接触案例，开拓视野，思考自己做抖音的目的，硬件、软件工具，剪映 APP 的基础，然后橱窗基础功能。然后自然流量一些直播的通用基础，以及自然流量人物 IP 剧情类，然后后面有自然流量视频带货，以及带货的自然流量带货的介绍，然后娱乐直播打赏，以及直播的定位、直播间布置、直播间的设备、直播的时长，然后利用不同类型的粉丝。直播间留人套路，以及如何维护大哥 PK 的难题，直播时间如何安排，加不加工会，如何打造人物的 IP， 以及如何打造人物 IP， 舔狗篇、截胡期、跑量超车期、商业渗透转化期，更多的课程正在更新中。大家可以通过在浏览器输入66项目网.com， 或者视频下方复制66项目网.com， 打开。在浏览器打开网页，然后在网站的首页输入抖音工具实战课，可以找到这篇文章。然后文章的下方有下载的，然后下载链接，然后是百度网盘打开，大家可以自行下载使用。